添加立板。应用添加背板。顶板。层板。删除。选择进行缩进。点击右侧空间，添加背板。添加背板。添加层板。隐藏板件儿。选中后部空间，自定义立板右侧板添加。添加顶板，添加。添加层板，用户自定义。全部显示。删除。添加前挡板。添加。隐藏。添加右侧板。添加顶板。添加层板。添加背板。选中。隐藏。全部显示。删除。选择。进行左延。
选择边际形状。应用，这个柜子就做好了。